另外在台东的池上乡大同路，国庆日10号晚间则是发生了民宅火警意外，消防人员获救立刻前往现场驰援，并且迅速的控制火势。但经过消防人员入内搜查后，发现屋内一名70岁的独居妇人疑似逃生不及而葬身火窟。至于火警发生的原因，目前正由消防队调查当中。消防人员急忙布置水线，要抓紧时间控制火势。国庆夜晚间8:13左右，在台东池上的大同路传出了民宅火警，起火的现场是一栋铁皮住宅，在消防人员赶抵之前就已经冒出了大量的浓烟，而警消人员约在8:20时赶抵现场，并急忙布置水线进行灌救。警消人员在进行灭火的同时，也派出了一组搜救人员进屋搜寻，但未发现受困民众。而火势在8:44时获得控制，在将火势完全扑灭后，警消人员再度进屋搜索，却在屋内的房间内发现一名妇人已经明显死亡。经过初步的调查，死者为70岁的江姓独居老妇人。至于目前起火的原因，则有待警方的鉴识小组以及消防局的火调科进行进一步的调查。记者陈继玲，池上乡报道。